收，敬茅，崇拜张瑶。张瑶和周敬茅干嘛呀？新的话题会迅速取代旧的话题，懂不懂？我想趁这次辅导课跟你们交个朋友。你以后离于慧彤远点。当我崇拜你这句话通过广播传出去的一瞬间，我有茫然，有羞恼，有惊慌，却从没有一刻是想要拒绝，想要否认我因为他的恶作剧而说出口的话。或许在很早很早以前，从遇见张扬的那一天开始，我就已经将他当作偶像，希望自己有一天能成为他的样子，勇敢、坚强、努力和爱。周老师，于慧彤，你在这儿干什么呢？我刚才在走廊碰到周静忙，他着急往天台跑，担心他出事，就跟上了。然后这怎么了？然后我就看到他上天台了，然后听到一个男生说话的声音，想想应该没事，就下来了。你是说周静忙和一个男生在天台上？嗯。No。 周星芒，你在干什么呢？太过分了，你们太过分了！上次广播站的事儿是施老师替你们求情，我才答应给你们一次改过的机会，变本加厉了是不是？老师，我们周星芒，尤其是你。一个女生和一个男生单独来天台干什么？你别告诉我你们是为了学习。老师，我们真的就说了两句话而已。还敢狡辩啊？今天我今天一定要找你们的家长谈谈。你怎么才回来？我坐立不安的，早该早安心啊！哎呀，我这学校有事。哎，行了，别说了，咱们快。哎，等会儿。喂，啊，老师你好。什么？周静芒，你出来一下。不会再有下一次了。别吵，看书呢。
你这是干什么？这是市面上所有的参考书，我都买齐了。以后如果有题不会，就先看书，不要去找周静芒。我们是朋友。他以为你是真心诚意的，我怎么劝都不听，所以你不要伤害他。你为什么觉得我要害他？如果要害他，他妈妈打电话来问我唇彩是不是我送的，我就会直接说是你送的。反正我知道你送了一个一模一样的。他和你说的？他那么懦弱，怎么可能说？你忘了，那天在礼品店我看见你了。是。张扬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不用包装了，没那么正式。哦，好，您慢走。他有他的想法。他的想法就是高中生活的安稳，你信不信？被找了家长之后，他连跟你做朋友的勇气都没有。他一定会退缩的。你敢不敢打赌？晚饭都没吃，喝杯奶吧。我给你同学于慧彤打电话了，她说唇彩是她送的，爸爸妈妈应该相信你的，我们误会你了。真的？嗯。但是，这个住校呢，对你是有影响的，所以从下周开始，你走读。这个学期我们暂时回家住啊。最近我的成绩真的没有被影响到，我跟您保证，但真的有影响了，我跟你爸爸被老师叫到学校去挨骂。我们教学这么多年，丢不起这个人的。妈，这事就这么定了。慧彤，昨天谢谢你啊，我妈妈没有为难你吧？我是实话实说啊，本来就是我送的。那没什么事了吧？我还做着题呢。哎，周静芒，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找人。你还好吗？你爸妈没为难你吧？啊，还好。他又怎么了？不知道。哇哇哇！终于完事儿了。就是，累死我了。云慧，怎么样？我就说，有我和周周在，保证你这次任务完成的漂漂亮亮。是老师给的时间紧，多亏你们了。完了，周周，弄到这么晚，你的门禁怎么办啊？我今天跟爸妈说了，老师让我留下来画板报，可能会晚回去，所以我今天晚上可以住宿舍了。真的？你是不知道，你这段时间没回宿舍，我和银辉独守空房，想死你了。嗯。那我请你们喝奶茶，感谢你们帮我这次忙，怎么样？嗯，不，今天我请客，咱们把奶茶长谈。我有好多话想跟你们说。我同意。虽然上学天天见，但不知怎么的，我老感觉周周最近存在感变低了，不是吃饭就是做题，好像之前那些沸沸扬扬的事儿都过去了一样。
我倒觉得这样安安静静的也挺好的。久违了，那我现在就去买奶茶。好。哎，邱静萌，这个时间还能在学校附近遇见你，简直就是中彩票啊！你最近总是神龙见首不见尾的。我爸妈让我最近回家住，所以走得比较早，他们还在等我，我先走了。那拜拜。你躲着我干什么？我没有啊。这个礼拜你见着我就低头，跟别人没话找话，不是躲着我是什么？哎，我成功帮你摆脱了跟小马老师的传闻，这就是你打击我的方式？可你没说是这种方法啊，后面还有一系列那么多的事情，只要跟你走在一起，就有同学议论，老师、家长都在找我麻烦，我除了躲我还能怎么办？可你不是说要好好观察我，想了解我吗？那是当初，不是现在。你放开！周静萌，我一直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是不是很讨厌跟我一起被别人议论？当然不是，不对不对，我是不想被任何人议论，就一直安安稳稳的学下去，只想努力学习，考个好大学，让父母跟老师皆大欢喜就行了。所以，张扬，我拜托你别在我的生活里扔炸弹了，我承受不起。终于有奶茶了，怎么还买了辣条？还买了那么多？辣条？都是辣条。突然想试试连续吃50包辣条是什么样子。偶像的女生，总不能一直保持长相平级是第一吧？那你现在要干嘛？应该是回家吧。我送你吧。25道，26，27，28，周周可以了。你写的小说挺好看的。你不是一直问我的梦想吗？等你第一篇文章正式发表的时候，我再回答你这个问题。周静芒崇拜张扬。周静芒，我一直想问你一个问题，你是不是很讨厌跟我一起被别人议论？我是不想被任何人议论，张扬，我拜托你别在我的生活里扔炸弹了，我承受不起。你信不信，被找了家长之后，他连跟你做朋友的勇气都没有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帮他？在初中你从来都是特立独行的，你早晚有一天会明白，我们才是一样，都是异类。亲爱的同学们，冬日清晨空气中的寒意带着新生的迫切，我们又迎来了全新的一天。
怎么样，我这个主意不错吧？是暖和了不少。不仅暖和，还能润喉呢。某人昨晚吃了那么多辣条，不润润怎么行？秦战，别别别，你在那？不好意思，那个我没看见，对不起啊。算了，我这儿有纸，我帮你擦擦。我说了不用了。那个，凌晨是出了名的冷漠，你也不是故意的，别放在心上。不不不，我是奇怪班长刚才那个外套，我刚刚帮他擦的时候，发现那个外套好像是女款。女款？怎么可能会是女款呢？凌晨家庭条件不是不太好吗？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他穿这件外套肯定是不得已，我一定会补偿他的。请问，于慧彤啊，你等会儿，周周、英慧，有人找。不是，我找张扬。张扬，张扬不在。那周静芒，你出来一下可以吗？你找我有事儿？我看张扬跟你关系很好，所以能帮我个忙吗？不是，于彤，你干嘛？张扬，你干嘛？他是我朋友，是来找我的。你别忘了当初我怎么跟你说的。你别紧张嘛，我就是找周静芒帮个忙。那正好你来了，我直接跟你说好了，我这儿有两张街舞大赛决赛的门票，我想你会很有兴趣，所以我就过来托周静芒转交给你。正好你来了，直接给你吧。我不要，你赶紧走。你不要的话，那我再找静芒帮个忙了。等等，我们单独说。我先过去，我们回来说。演出你不在，我找周静芒帮忙，有什么问题吗？为什么要喊我去看演出？我们有共同的兴趣爱好啊，有好的活动我当然愿意分享给你了。难道一定要像周静芒那样欲言又止，有话不说就对了？给，拿着。现场还有交流活动，都是大神，去不去随你。周末我们去买参考资料吧。好啊，你想买哪一科的？我想看看数学和地理的。好，运球的基本步骤呢，我现在讲完了。展阳，出列，给大家示范一下。哎，张扬动作好帅呀，真厉害，是吧？跟我没有什么关系。他跟你不是好朋友吗？他厉害，咱们脸上也有光啊。我们不是好朋友了啊。好，张扬同学的动作呢非常标准，下面解散，分组练习。来，走。哎，帅哥，你掉东西了。大帅，我有病啊。这个是不是你的？我看这票上落款写着是于慧彤赠票。你这小子交友挺广啊，于慧彤、周静芒都是成绩数一数二的学霸，可以啊你。他们都不是我的朋友，周静芒也不是。不是吧？你们不会还学小学生那一套绝交吧？这话是他说的，不是我说的。周周。于慧彤来找你干嘛呀？还要找张扬，神神秘秘的。没什么。
喂，张扬，他刚出校门，你小心点，别被看见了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回来啦，赶紧把药喝了，来。你熬的药那么苦，我能不能不喝？当然不行了，这马上要期末考试了，你身体出了问题，耽误学习怎么办？快喝啊，乖。这个离吃饭呢还有点时间，抓紧碎片的时间。回屋再背30个新单词，应该可以吧？嗯，可以。那我先去学习了。哦，好。你去干嘛？哦，我作业落学校了，我同学给我送来了。谁给你送过来的？外面天冷，下雪呢，多穿点儿。作为广播站恶作剧，给你添了麻烦的赔罪。漂亮的盒子，不行不行，这个位置太隐蔽了，他那么笨一定找不到。哇，这边会不会太高了？他那么矮，应该够不到吧。这一天，我
我穿过围墙，踏过琼花，只为奔向你，在你的手心里塞一片春天。我仿佛看见你小心翼翼地打开盒子，悄悄笑了的样子。你要相信，不管未来的路还会遇到多大的风雪，我都会是你身后的那一道温暖亮光。寒来暑往，秋收冬藏，我们来日方长。喂，小林姐，我是周静芒。这么晚了，什么事啊？啊，是这样的，我刚刚在做会议报告，但是上次给我的资料里没有关于合作律师事务所的相关资料，所以你能不能给我发一份啊？85677732，绿色电话。85677732，对吧？对。那您还有其他的联系方式吗？没有了，静芒。以后下班时间不要给我打电话了，公私分明啊。谁不想公私分明啊？这不生我所迫吗？是这儿了吧？这次导航没骗我。你好 ，Hello， 请问有人吗？不好意思。你好，你好。